今天上半天依旧是多云到晴，目前高温32到34度。不过中午过后，在中部以北山区还有平地都比较容易下雨，局部地区还会有大雷雨的情形。那另外受到南方水系的影响，在南部还有台东地区也会有一些比较零星的短阵阵雨，提醒您待会出门带伞，留意路况。而目前在菲律宾的东方海面又有热带扰动发展出来，明后2天可能就会经过琉球，但因为目前它的强度还是很弱，未来的路径还要再观察。详细的天气预测提供给您。